好，大家好，大家好哦，我是金花吼，我是台湾罗马字协会理事吼，我即摆人伫高雄，嘿，真欢喜吼，咱今仔日即个时间吼，今仔日是咱2016年吼5月初九，咱要进行的就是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咱今仔日邀请的这就是景南书院啦吼，嘿，要来讲一寡因所做的事工吼。我相信讲，这对这文化的增加啦、的提升吼，拢是最重要的记录啦吼。嘿，嘛最欢喜讲，这组织看起来拢较少年安尼吼。嘿，咱就希望讲少年的会当接续吼，会足有气力安尼来做这个事工安尼吼。嘿，因为咱即马吼，伫高雄这边遮啦吼，嘛是有一寡工课啦吼，伫台湾吼。我即马先甲大家借一寡时间吼，来小概讲，阮伫做的这工课吼，就是有一寡咱要邀请大家吼来参加的活动啦吼。稍等下我用者吼，这就是罗马字文化活动吼。我先来介绍讲，这活动是要来逐年的5月啦吼，拢会办吼，要互大家来参加。咱有定时间吼，就是要去看这这个蒙阿波啦，这是台南吼，台南这个南山公墓这个遮，拢是迄个基督教的人吼，在伫遐。咱巴吉勒牧师伫遐，阮旧年吼，这个伊迄个纪念碑做伙时，阮都有去遐吼，做翕即张相安尼啦吼。有要办这个活动吼，就是带大家去参观吼。讲说遮尔关心台湾的人啦，因伫遮安休吼白话字嘛伫台湾安尼吼，都形成一个咱会当看到的这记录安尼啦吼。这就是活动。再来就是6月初六要参加，就来参加这文化导览吼。这导览就是去教会广播社吼印这台机啊。这台机啊，就是当初台湾人安怎家己印出来，甲报纸印出来读册安尼吼。所以这是伫教会广播社的头前的一寡景啦吼。大家就直接翕相做纪念吼。这拢是咧提醒咱吼，咱有足宝贵的台湾字啦吼。这当年伫台湾吼，咱遮迄落教育文教处即个遮咱办的台湾罗马字协会的笔会等等吼，拢会有参与吼，就是来招大家来参加安尼啦吼。过来就是有这个文化的迄个 PK 啦吼，我们叫做奥林匹克台语标字文字竞赛安尼啦。咱就是要有一寡活动吼，学生吼、社会的人来参加吼。听写比赛，这内容一律拢是白话字吼。手机拍字比赛安尼。咱阁有迄文书的迄个算讲出题目啦吼。互你来回答安尼，迄嘛是拢写白话字的故事的问题来互咱回答安尼吼。所以咱就是当奉上啦吼，若是拄有台湾遮的朋友啊吼，咱就会使互因来参加。报名到24吼，5月24为止安尼。都即种会使网络报名吼，这信息拢伫 FB 拢有啦吼。咱就以上就是做一个小奉上者。好，咱即摆咱就要来开始吼，咱就来邀请咱的迄个理事长啦吼，咱金南书院。稍等，我先把这关起来者吼。好，即摆咱就进入咱今仔日的主题啦吼。就是要来邀请咱迄个金南书院吼，田丁丁理事长吼，请你来讲一下你的迄个恁所金南书院成立了后，吼，恁的所做的代志你的心情安尼。好，请。多谢金花老师。好，安尼我这边先来分享我的画面，就等下我的电脑砸掉。好，安尼有看到吼？有 ，OK。好，
所以就是先感谢迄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赏颁互阮多谢就是我今仔就小可，其实阮之前有来迄个论坛介绍过阮师院做一寡事工毋过迄应该已经是差不多一冬以前的代志有小可一寡变化，还有一寡阮对未来愿望安尼。好，安尼我就起讲，所以就是主要就是简单小概讲阮师院是安怎起稿的，阮宗旨是啥，主要伫做啥物事工安尼，到呾阮有做过倒一寡工阮的一寡反省想法未来会安怎去调整安尼。好，起稿就是2024年正月时阵，阮4个人，这都是要讲到安怎起稿，就是爱先讲阮几个是安怎熟悉的。其实就是迄个 COVID-19 进前我甲微表，这阮翁微表吼，阮伫个厝内其实无啥在讲家己，所以就是迄个虽然讲我是前囝仔出世，都有。甲即个语言传落去的迄个想法，毋过迄阵感觉讲家己的代志无够练长，毋知影要安怎甲囡仔讲，就是拢记着，都忙讲阿公阿嬷，就是你爱甲囡仔讲代志哦，安尼，对啊，毋过大家嘛知影嘛，都嘛阿公阿嬷是无效的，所以就是都拖到迄个疫情的迄个期间，就是台湾学校迄阵甲迄个因的代志课刷去线顶。迄阵迄个佩金伊就邀请明翰去斗教迄个代志课安尼伊佩金嘛就认真四界招人来上课迄阵就是阮之前都甲伊熟悉安尼所以就是阮两个嘛互伊就去上代志课迄阵因为 COVID-19 的时阵，大家拢足无聊，所以就是迄个代志课。人雄都是收假什么几十个大家听到拢差足济，所以就是我就决定讲，甲一寡人，就是若是对学台文有兴趣的，就去学台文安尼其他人都按照无共款的程度去分班安尼，所以就是阮两个就甲迄阵就甲明翰学白话字安尼，这学落去了后，就发现讲这是一个全新的世界安尼，就是就是为迄阵开始啦，阮就安尼调理安尼就是学晓白话字就开始参加读册会嘛伫咧台湾学校就斗教代志安尼有一摆阮4个人开讲的时阵，就伫讲就是若是有一个就是家己的组织，专门伫做迄个代志的事工，毋知偌好，因为有一个组织，就是毋管是申请资源还是讲你创意的时阵就是有一个迄个组织的名甲搬出来。你看起来都是声势都较大，虽然讲伫美国是有一寡台湾人组织，因嘛是有伫关心台语文的发展，毋过都是无一个组织是就是主要伫吹哨台语的，所以都是阮就安尼来开始，就是4个人讲就想讲，应该安尼做，所以就是就开始去申请成立这个协会安尼，就是当然。想要做代志，无一定爱有一个协会嘛，都是有心是上要紧的。毋过都是创立这个non-profit 了后，就发现讲有一个组织确实是有较侪资源。譬如讲，就是上基本就是讲，阮会使收迄个价付，就是人若是要价付互阮，就是会使抵税，就是 tax deductible 安尼阮嘛会使去一寡摕迄个 non-profit 付款的网。组织OK， 组织歹势，就是随解就是会使去摕一寡 non-profit 无款的网站登记譬如讲迄个有一个网站叫做 Benevity 就是你 non-profit， 但是你起面登记是因为有一寡公司会透过这种网站来寄付安尼因甲员工讲，就是你会使去这个网站寄付，你寄付偌济，阮就迄个 match 偌济，安尼都是因寄付偌济，公司就甲寄付偌济安尼，嘛有就是 non-profit 会使去登记讲，阮有啥物代志需要人来做需要有志工安尼
就是因会使，因的员工会使来登记做志工，啊，公司佫会按照即个志工的迄个几点钟安尼，佫互迄个 non-profit 钱。啊，这阮是还袂用过啦，嘿，啊，毋过知影有即种方式安尼，所以就是发现讲，有一个组织真正是袂歹，嘿啊，就是我感觉到大用上济是迄个，感谢 Google。毋是要替因做广告，毋过就是因为亲像迄个 non-profit， 会使去 Google 迄边申请一个迄个 workspace 安尼，啊，一个组织都有迄个一天诶 Google Drive 会当用，所以就是阮都毋免烦恼讲哦，就是阮是毋是我去找啥物所在来藏阮资料，我付钱逐个月钱拢直直流出去啊啥，就是伫咧 Google 迄边就会使做安尼代志，嘿啊，放相片嘛是伊完全无限制讲你会使放偌济安尼。所以就是感觉有一个组织做一寡代志，就加少轻松方便的安尼。好啊，阮宗旨就是这其实因为阮当初伫咧申请迄个成立即个私营的时阵，阮就是甲美国的政府、甲加州政府申请嘛，所以就是写英文的。啊，毋过就是简单讲就是安尼，就是希望讲大家喙讲台湾话，手写台语文，啊。就是阮希望会使吹扫台语的振兴，啊，提升台湾人的族群意识安尼。啊，是安怎就是一个台语文组织，啊，阮的宗旨会讲着讲，甲台湾人意识有关系。就是毋知影大家敢有听过？一定拢听过啦。就是台湾人哪会使袂晓讲台湾话？即句话，即句话其实有两个赞处，就是我相信大家。有啊，现场诶啦，应该拢知影，就是古早迄个台湾人即个词，其实是咧讲台语诶迄阵人。比如讲，就是真侪迄个原住民诶话内底，台湾就是咧讲台语诶迄阵人，安尼。啊，客人就是有一寡客人嘛会用台湾人来讲，就是讲台语诶迄阵人，所以台湾人就是讲台语诶迄阵人，安尼。啊，毋过因为台湾即个词就是愈包愈宽。所以就是即摆咱讲到台湾人，就是想到的，可能都毋是古早迄个意思，是即摆住伫台湾的人，啊，甚至讲各位包括亲像澎湖啊遐的人，有一寡人可能嘛会感觉讲，就是出去外国啊啥，都讲都是台湾人安尼，啊，就是咱若是用现代台湾人即个概念，就是台湾人爱讲台湾话，即句话。敢够成立，就是讲，咱敢应该讲，咱若是讲一个认同是现代即个台湾概念的人，都应该爱晓讲台语。好，我先即个先动伫咧遮，我来讲另外一项代志，就是有一本册叫做《想象的共同体》安尼，迄个作者是。Benedict Anderson， 这本册我想大家应该嘛是有少人听过。啊，伊主要是作者就是分析讲这个民族主义是安怎造成的。简单来讲啊，这本册其实就是漏长嘿。啊，我简单来讲，伊感觉讲，互伊认为讲一个民族会造成，上主要就是讲有一群人透过一寡方式。家己即群人想象做咱是同一个民族，譬如讲印刷语言啊，还是媒体的传播啊，啥即种代志。啊，毋过民族的想象有百种，就是无一定是啥物款的想象啊，还是啥物款的条件，都是才有法度成做一个民族安尼。伊迄本册内底都是有讲到，亲像伊感觉即个现代的民族主义啦，上开始是伫迄个南美洲边开始的，啊，迄边都是伊解说讲迄边民族主义是安怎造成的，安怎形成的，啊，到欧洲是安怎，啊，到欧洲是安怎，到亚洲是安怎，啊，其实大家所知，你看伊迄个民族主义都是起作的法度，其实拢无啥共款，啊，讲到语言即件代志，就是伊是安尼讲啦。伊讲吼，语言即种假施，毋是用来甲人排斥的，
嘿，就是伊毋是一个 instrument of exclusion， 嘿，就是因为原则上，毋管是啥物人，拢会当学任何一种语言安尼，所以就是即种假使的性质，其实是包容的 inclusive 安尼，就是伊为伊的限制是迄个伊册内底是安尼讲啊，就是巴贝尔的宿命，就是讲，就是大家应该拢知影迄个 Tower of Babel 的故事嘛，对无？敢有人就是感觉需要小可解说一下迄个巴贝尔免，应该拢知。 ？OK 吼，就是所以就是人无人遐尼长命啦，就是长甲学会晓所有的语言安尼，所以就是伊其实加减有迄个。就是 burial 的性质安尼，毋过就是要安讲，好，我先讲后壁，就是所以就是民族甲迄个种族是无共款的，因为迄个种族，恁若是讲种族，就是一开始就用迄个血统，甲人分做一类安尼，对毋过就是民族是无共的，要去做一个民族，你有共款的想象就好啊。譬如讲。共同的语言都会使是一个民族的一种共同的想象，语言无亲像血统安尼，都直接甲人分做无共类，因为你会使来学啊，对无？就是语言是一个坎，对，毋过就是你有心都看会过去安尼，所以就是咱倒转来讲，就是咱头前讲到的，就是台湾人爱讲台语即句话，就是我。袂讲袂晓讲台语，都毋是就是台湾人，现代意义的台湾人安尼。对毋过就是我会想要鼓励，就是毋是现场的人，我相信现场的人绝对拢是无问题。对毋过就是我希望鼓励迄寡，就是袂晓讲台语，也袂晓读写台语文的人。都是来下过这个坎，安尼，都是吹煞台语，毋是干那讲，因为这是母语，这我的母语，都是更较要紧的是讲，这台语是咱的本土语言，是咱古早的共同语，都是捌有超过80成的人是讲这个语言的，是咱台湾人的共同的记忆，嘛是咱台湾民族的共同的想象，安尼。好好，所以就是开始讲阮做的一寡事工进程，我先甲大家报告一下，就是迄个家己补较袂臭粗，就是阮应该是迄个全世界头一间台语的骄傲安尼。啥哪安尼讲？因为都是大家嘛知影啦，都是迄个中华民国即个组织，伊都是主要都是咧服务中华民国人中文对无？所以都是其实申请骄傲的迄个标单啊啥，伊完全都是敢若有教中文即个选择呀，嘿。就是我知影 DC 迄边的台湾学校，伊嘛有申请迄个侨校，伊嘛是侨校，嘿，而且因教台语嘛足久啊，教足认真安尼，对，毋过就是因伊嘛有伫教华语安尼，因毋是一个就是全台语的学校安尼，所以就是阮当初伫咧申请的时阵。就感觉讲安尼，毋啥无啥对，大家会使，我敢毋知影恁刚看着顶头迄个字，都是足好笑的，就是就是收替台湾人纳税钱来，就是补助即寡侨校就是迄个。补助侨校会使教啥物物件？因会使教迄个中国字，因会使教中国的
迄寡汉语拼音啊啥，毋过内底完全无台湾的本土语言安尼，所以就是阮迄阵伫咧申请的时阵，就是甲迄个表单啊啥，改做台语文，阮教的物件当然就是台语啊、白话字啊安尼，所以就是用安尼的法度去送阮的申请出去。是安怎？就是阮会想要安尼来做，就是第一，因为就是一个摕台湾人纳税钱的组织，敢若补助教中文的教校，阮感觉讲即件代志实在是伤无合理，就是摕台湾人的钱来吹杀中国语言、中国的文化安尼，变做是放杀咱家己的本土语言、本土的文化。第二，时代有在改变啦，若是啥物10档、20档进前，就是我感觉就是阮安尼，若是安尼去申請，绝对是申請袂過。時代有豆豆在改變，政府有豆豆在調整。親像2019年。通過迄個國家語言發展法嘛，對無？這種代志古早是想袂到的，所以就是講，雖然講這個中華民國政府，伊本身是一個實名政權，伊規個結構嘛是做足奇怪的，這絕對是未來愛處理的代志，毋過就是迄陣咱家己的。國家也未建立進前，咱也是愛想法度，就是一個佇咧即個體制內爭取迄個改變的機會。所以就是阮希望講透過即個方式，就是會使豆豆啊去改變即個狀況。第三上重要的就是阮遮迄個台灣的迄個東協會長伊峰，伊大力支持。伊峰這是迄個阮地方的頭人安尼。伊甲迄個無共的組織啊，甲政府啊，啥攏有交情安尼。伊對台語嘛足有心，這就是有議題甲阮鬥相安尼。所以我感覺就是因為安尼，阮即擺才有法度用安尼的方式去申請僑校通過安尼。好，就是講是用台語文學校去通過。毋過吼，就是我想佇咧因家己的記錄內底啊，也是佇咧因網站頂頭，因為因都敢若一個，就是全球華文網安尼，所以就是因嘛無可能講為着一間，就是台語學校過去創一個全球台語網還是啥，所以就是檢採。伫咧因迄邊，就是親像網站頂頭啊，啥是找袂到，就是台語學校這個選項啦。我第一有可能是安尼嘿，就是毋過吼，就是希望啥那今仔要來甲大家分享即件代志，就是希望講大家甲即個信息傳出去，就是若是有人。有啥物組熟悉啥物組織啊，都是想要申請台語文的僑校，阮會使做一寡經驗的分享，因為我感覺講，我相信講，若是親像安尼的台語文的學校愈來愈濟，就是阮就是較有機會要求講，應該要有一個，就是台語文專門的一個 category，一個專門的網站安尼。當然毋若是台語文啊，就是所有本土語言應該攏愛有即個機會安尼。好申請僑校了後有啥物資源通用？其實阮就是嘛也是菜鳥啊，因為才申請着2-3禮拜爾嘿，這就是即馬知影講會使迄個摕。政府的錢來申請教材，安尼因會使甲阮行過來。其他的就等阮慢慢啊去摸看覓，以後若是有機會再來甲大家分享安尼。好，阮有在做的事工，就是上基本的台語課嘛。阮即馬有佇迄台灣學校開迄個初級初級1、初級3安尼。還有迄個中級，還有開講，
有捌伫班啊，有囡仔会课啊，有煮食安尼，所以就是毋是拢阮规个伫换啦，亲像迄个阮即马迄个开讲甲初级一学期是初级的初级2对应该是嘿，即马是迄个阿华师伫甲阮教嘿，啊囡仔课是拜托迄个陪眠来教安尼。好啊，即个煮食课会使特别讲一下，就是我感觉即个煮食课真趣味，嘿，就是一开始是阮4个伫教，啊，即马即学期开始有加一个阿娇，啊，这是阮已经教过20外种物件，我敢若20外种，我可能毋知吼，30，因为已经2档。50种以上。50种哟，嘿，有时候对，我凊彩放一寡伫遮，这大家刚看得出来是啥？这鸡卷，嘿，我一开始嘛，嘿，就是想要教讲鸡卷，佫会使安尼家己做，嘿，啊嘛有拔过粽，有做过豆花，嘿，啊有做过梨仔肠，这个是啥？刚看得出来？就是互囡仔做，就会做一寡奇奇怪怪，对，圆仔，嘿，奇怪的色的圆仔，佫较恐怖，佫有黑色的，嘿，啊无，我无翕到，所以就是有一寡奇奇怪怪的物件，嘿，啊，即个就是有一寡物件，就是准备即个煮食课，若是囡仔学着物件，我感觉准备的人嘛学着袂少，嘿。所以就是，我甲微表，较就是教迄个台湾料理较济，啊，明汉都有一寡奇奇怪怪迄个世界料理，所以就是即个台湾料理，大家应该知影吼，这是啥？倒一个？即个，嘿，即个。做蚵仔包做啊，包啥米咸哦？毋是，嘿，内底是有包无包拢会使，这蚵做，嘿。哦，嘿，啊，就是有包，就是有人可能会包迄个豆沙，嘿，啊，有人包迄个咸卵仁安尼。即个敢看会出来是啥？米苔肉，嘿，连米苔肉拢会使家己做，嘿。即个我嘛是即学期才学着的，阿娇来教的。这是迄个讲是一种迄个薰啉的食米，恁敢有食过？即个？捌，迄落行请的是都有这。嘿，这有做什么口气餐包？嘿，就是我台湾大汉我头一摆知影有这个物件咧，迄薰啉才有诶。佮有即个嘛是我以前毋知影台湾，毋知影诶台湾料理，应该毋知影这是啥？这毋知影。炊卵汤，敢有听过？毋捌听过。嘿啊，对啊，我嘛是社会台湾有即种料理，听讲是迄个南部迄边诶。毋知现场敢有南部人敢有食过即种物件？啊，这有一寡迄个闽汉出来的，闽汉来教迄个世界料理，亲像即个，大家敢约会出来？这名我记袂清起来，闽汉你家己来讲，这什么 potato 什么物件？迄个奥格拉丁。对，嘿，啊，即个讲是菲律宾诶。恁敢看会出来？敢有人食过即种物件？菲律宾的排骨汤，号做啥？就我这边敢若有一个记录，菲律宾的排骨汤。无呢？啥物？你敢会记迄个名？闽汉在你教的？就是排骨汤啊。伊有一个迄个菲律宾名，什么样？什么？袂记啊，嘿啊！我下晡佫有查者，查了就袂记。啊，这嘛是迄个闽汉教的，这是啥物？敢有人知影这是啥物饼？或者啥物阿扎对无？有敢有记着？啊？
Anzac， Anzac cookie，对，所以就是阮有做台湾料理，嘛有做一寡毋是台湾的料理，安尼。好，佫有一寡物件，我嘛是，我想现场应该足侪人知影，啊，毋过有一寡物件我真正是迄个备课的时阵才学起来的，这恁敢知影大家安怎讲？敢有人知影？诶，毋是后遐吼，毋是，后遐敢若无空诶，有无空嘿，这有空的，这个高物件要叫啥？这种有空的好多落虾，哦，老虾，老对虾，啊，亲像迄个就是迄种 stock，台语好多写，恁敢知影？就是有一个好讲法，就是代志内底有收，叫做母汤，就是迄个煮起来的迄个汤是摕去煮别项料理安尼迄种的。我去讲迄个是吧？汤头毋是反正就是摕来做料理的汤啦 ，stock 安尼迄种的，这母汤啊，佫有这应该足侪人知啦。我古早无啥知影这个代志名是啥。这叫做车绳遐，人绳，毋是人绳，人绳对。人绳吼，对，啊，佫有这个代志叫做啥？豆尖啊，有人讲豆浆，啊，有人讲饭浆，应该拢会使，豆浆、饭浆。嘛有一寡物件，亲像即款物件，阮是家己迄个古早的代志名甲学出来，啊，教互囡仔安尼。嘛有一寡物件，就是无代志名，安尼阮就爱家己想。像即个物件，就是明汉号的，就家己号做两盘安尼，因为都是摕来分盘嘛，就是会使甲迄个卵拍甲发安尼两盘。亲像即个。就是我就家己号做库里姆拍糊安尼，就是美国人伫讲迄 cream puff 的时阵，因内底教的其实是 cream，毋是迄个 custard，毋过就是台湾人就是较惯是教迄个 custard，台湾 custard 就是库里姆，毋是 cream 哦，是库里姆，就是是 custard 安尼，所以拄啊好，就是我就家己号做库里姆拍糊安尼，亲像即个软口时。软口时我毋知是伫倒位看到的，毋过就是我感觉即个名会袂歹哦，伊软对无？佫会使摕来烤，软口时即个名袂歹。即个词伫咧迄个公司的台语新词库内底嘛有收，毋过就是毋是所有内底收的词，因为因其实足侪词，我感觉都是华语，都家己改做，都是用台语。读都收入去安尼，我感觉无讲少合用啦，所以就是若是即种状况，阮就另外想一个感觉较合理的词来用。即个我找无台语安怎讲？恁敢有惯势的讲法？即个物件？客家布。这毋是客家布呢？这内底伊这是咸的吼。咸无讲咸对，毋过就是甜咸酱哦。这是地番啦，对所以我就家己叫做咸甜，因为我感觉台语安尼咸甜较顺，咸甜咸甜对无？所以我家己，因为我找袂着一个词，就家己号做咸甜糕、咸甜酱安尼。佫有即个物件，就是阮迄阵有一寡。讨论都是伫，我迄阵都是想讲即个物件，毋知要安怎叫，亲像我就参考即个，甲迄个物件加好喙的，有亲像啥物加鸡啊、加啊，还是讲迄个芳啊，电芳啊，毋过即种的是迄个，就是工地内底伫用的，若是煮食用的，我都想讲，无就头前加一个料理。还是讲加一个菜，菜咖啊，还是讲菜芳啊，还是讲料理咖啊，料理芳啊。我本来是想讲，把物件加啊，较
较适合嘿。啊，毋过就是嘛，就是佩珍就讲，伊感觉若是假啊，伊会想到迄个，就是另外一种较大台的用来料理的机器安尼，所以我尾仔就甲伊合作，料理芳啊，就是亲像安尼，长长一支，安尼，所以就是阮主题课伫咧准备的时阵，嘿，都是要去敲吹。古早都有诶台语词，找袂着诶，都想法度，嘿，家己生一个词出来安尼。好，阁有一寡就是台语内底动作有足侪幼路诶词嘛，对无？所以就是遮诶词嘛，是伫咧教主食诶时阵，教互囡仔足好诶，嘿，亲像嘟啊，教啊，即个甲迄个皮为迄个肉顶头。毋若是皮啊，还是讲肥诶部分啊，为肉顶头甲切落来，恁敢知影这是啥？这个动作？流摇嘿，摇，嘿，啊，阁有这散安尼，这呛啊，阁有这转安尼，就是甲迄个油逼出来，嘿，啊，亲像这拉吼，因为实在是足简单，阁足食会用着，所以就是就是足侪囡仔，因可能来上课上过2-3摆了后，吼，看到这问伊是啥，大家都拉，嘿，因为这都是简单好，个定定用着。好啊，阮协会阮书院，然后伫咧办迄个读册会，就是头一本，是这个阮评话，就是这我甲伟表8月2学了，阮参加读册会。歹势，即马画面毋是你的啊？是哦。我看安怎调整者。哦，我看一下，安尼敢有？好，转来啊，对啦，哦，对，安尼有，好，就是我甲伟表迄个当初8月2学了，头就是迄个，咱读册会应该是迄阵起过的对无？就是迄个8字班教了，就是搁较早应该林汉你无伫咧查哦，另外无共款的，好无要紧，反正就是阮两个迄阵迄个8字班上了，就开始迄个阮评话读册会哦，读到有够痛苦，因为这阮评话是古早的作品，所以就是有足侪迄个古典的用词安尼。吼，阮读迄个一页都爱1点钟，嘿，而且读20分钟就感觉不动袂落去啊，伤忝，休困起，都就是一页爱读足久诶，嘿，就是所以阮两个阁会使坚持到当，我嘛讲有够，有够厉害，竟然讲坚持会落去。好啊，阮过去有读过即寡册，亲像迄个阿英啊，陈瑞生的小说，这篇的小说，即个教会部读几啊期，啊，即马伫读的是迄个台文通信，即学期的迄个读册会是迄个剧情伫带，后学期即期结束了后，就是阮阁会伫台文通信进前伫读旁远的故事啦，啊，中差一个，就是后一期阁会转去读迄个旁远的故事。好啊，阮嘛有办过迄个写作班、书字班，都是因为读册的。就感觉讲啊，写嘛最要紧的啊，就是嘛爱有一寡，就是三寸安尼，就是嘛爱有人写，以后的人才有台文的作品会使看嘛，所以就是读甲写拢最要紧的。所以迄阵阮就邀请迄个那春水先生来教阮写作，教台语教的，就感觉讲哦，有够欠老师安尼。都是迄阵阁办一个迄个台语的师资班，好，所以就是过来，阮逐个月拢会做的即项代志，就穿啊骹，就是阮2024年创办的时阵，就伫想讲啊，阮应该来办一个台语的聚会，上无一个月一摆安尼，啊9月迄年的9月，阮头一摆办烘肉，红肉伫阮头一摆到是烘肉对，伫阮兜嘿，
啊，就是自迄阵开始，就2004年的9月到逐个月拢会举办安尼，中拢无人一个月，就是有，就是因为休热的时阵，其实我甲囡仔拢会转去台湾，啊，几表伊转去，无转去遐久，啊，毋过嘛有一段时间无伫安尼，所以就是迄阵本来有想讲，安尼是毋是当一班，毋过明显就坚持的，袂使，逐个月一定要办，安尼，所以就是到逐个月拢无欠，嘿啊，阮办过的活动爸爸奖，嘿，亲像头拄讲烘肉嘛，嘿啊。就是有一个唱歌，唱台语歌，啊，这是酸豆鱼，拍麻将，阮嘛有办过去啉酒的，搁请一个大头家来甲阮用台语来甲阮解说讲，酒的一寡知识，安尼，好啊，烘肉相片，啊，日办几项活动，逐年拢会办，啊，搁有一个阮最近办的去。找一个教拿捏的老师来用台语教阮做拿捏，安尼好啊，就是亲像办即个青仔卡青仔卡就是啥怎好即个名，就是当初就是想讲，阮的即个概念就是一个会使互参与者会使自由使用台语、讲台语诶一个导航安尼，都亲像古早伫咧台湾，大家伫咧青仔骹开讲共款安尼，所以就是阮办这个青仔骹，就是希望讲来参与的人会有这个机会会使练习讲台语。啊，其实因为青仔骹有时阵就是大家来啊，就斗阵做一寡代志，斗阵开讲啊，斗阵耍安尼，嘿啊，斗阵佚佗。啊，毋过有时阵是请人来教阮做物件，譬如讲头拄讲着讲去啉酒的啊，做拿捏的，亲像这种时阵，就是若是参与的人，会使有讲台语的机会。其实迄个讲的人，就是对因来讲，这嘛是一个最好的练习，甲家己的专业用台语讲出来的机会。就是因伫咧家己的迄个专业拢足够的，嘿，啊，毋过欠用台语来甲人讲的机会，嘿，所以就亲像迄个去迄个。办迄个啉酒的活动进前，阮阁去找迄个头家，阁甲伊讨论讲，这因为伊有一个导影片，简单介绍讲，啉酒要注意的一寡代志啊，啥，一寡甲葡萄酒较有关系的知识，嘿，啊，阮就甲伊斗相共，甲伊斗想讲，这物件用台语会使安怎讲，嘿，啊，亲像这个加拿大的先生，伊。活动办了，伊家己伫咧家己的迄个社交媒体顶头，都在讲啊，都是有即个机会会使用台语来教哪里真好，因为伊家己的台语嘛，毋是讲足认同的，所以就是拄啊好用即个，就是借即个机会，就是有一个练习啊，有一个练习讲台语的机会啊，嘛家己的专业嘿。试看嘛用台语讲出来安尼，好啊，这是迄个阮去行村的时阵，就是培体准备的，就是因为阮去行村的迄间庙内底有会使跋杯的所在，会使迄个流口仔的所在，所以就是希望讲来参加青仔骹的人嘛会使加减学着一寡，这个物件大家安怎讲，啊。就是你若是要跋杯，会使安怎跋？啊，你要流口啊，会使安怎做安尼？做就是嘛希望讲，因来参加青仔骹会使学着一寡物件转去，安尼。好，阮最近拄啊好熟悉一个足认真的世界的一部记者，所以就亲像迄个阮主持，伊有来。采访，伊有来访问，啊，就写一篇，就是介绍迄个科技餐包的新闻。啊，阮办迄个拿捏青仔骹的时阵，就是伊
迄天有代志无法度来嘿，啊毋过伊有访问迄个教南尼的先生嘿，啊用一寡阮翕的相片啊啥嘛，有写一篇新闻在介绍即件代志，而且伊足认真的，都是内底想办法，甲就是一寡重要的代志书啊放入去安尼，嘿，主要是伊会甲阮讨论讲，即个物件安怎用代志安怎写安怎讲安尼，我感觉伊足认真的。好，啊，阮嘛有伫做出版，头一个出版品就是即个教囡仔台语的课本，吼，啊，就是迄个做半当前，有请一个朋友来，论坛讲林本的迄个好话牌，迄阵有一个，有一个朋友。缘分听到，嘿，啊，伊就来主动来甲阮联络，讲都是敢有甲教育相关的台语的资源啊，亲像好话牌敢有台语的安尼，所以就是伊讲若是无，伊会使斗相共，所以就是为迄阵开始，就是阮就请迄个林颖，就是来讲好话牌的迄个朋友。去甲林本记者讲，就是敢会使出一个台语版的，啊，林本迄边嘛讲好。所以就是阮就开始讨论讲，就是安怎甲这个物件翻译做台语啊，嘛请因提供一寡因的，就是因为台湾是因伫咧卖，嘿啊，美国这边是阮伫咧卖，啊，毋过就是希望迄个设计风格是看会出来是林本的好话牌安尼，所以就是嘛有请因提供一寡素材，嘿啊，阮就是搁甲伊拜拜的。请一个朋友甲伊拜拜的啊，咱请点点吼，时间小讲啊济，因为对1点钟。哦，咱有偌久？是点半钟无？点半钟还是1点钟？因为咱有3个人嘛吼，3个人应该是分配嘛，一个人差不多无晓。对，免分配。安尼啊，好，安尼咱就请理事长继续吼。好，啊，出到就是都最近就出这个好话牌，请大家来交关，等一下使提供迄个给大家。啊，这个牛地的初学，这明翰做这个计划已经足久啊，请伊来讲一下好啊。哦，这就是较早，因为想讲，咱应该用台语当讲逐项物件，万项物拢会当用台语讲。我较早就有在做即款数学相关的 YouTube 嘛，讲台语，嘛看到古早迄个必选的初学对无吼，伊就用台语，用厦门话在教人安怎算数，想讲即款物件应该是基础的知识。毋过台语已经失传啦，无法度讲出来，就想办法，甲伊想办法要甲伊找倒转来，找倒转来上好的法度就是甲这个经典，因为伊都系统性的内底啥物，这个主题相关的物件，拢名词啊啥，伊拢有讲着安尼，就甲伊翻译做台语。这本其实世界各国的语言差不多拢有翻译的版本，中国话无，因为中国话版本是汉文，是古早时代的安尼，台语嘛无，就想要来做，当初是如果开3、4档甲伊翻译了，尾啊就是第二拖拢无去甲叮当啦，嘛找无人来校对，因为毋知是安怎，大家看到数学的主题就我袂晓。就嫌看无法度甲我做校对的工作。我无法甲伊校对，因为家己写物件，家己校对，一定掠袂好势嘿。即摆是就是嘛是拜托阿华西啦，就是伊较毋惊数学嘿，就请伊顺一遍嘿。就是按算讲月底应该会当送出去安尼嘿。这是有意义的代志啦嘿，就是基础的知识应该有基础的课本。这较等咱要讲到，甲台语搁放倒转去教育的系统，咱事实可能欠的毋是一间
砖啊空的厝，咱可能欠的是即款内容的物件。好，以上。好，多谢。所以就是爱做的工就这啊。所以就是这是阮的出版品到单嘿。无记字，阮嘛是逐年拢会举办活动，线顶的活动。去年办即个逐工写一句，因为就是伫读册会内底，定定会读到足侪新词，讲是新词，毋过其实应该是对我来讲新的旧的词安尼。我定定感觉讲，就是敢若头一摆记袂起来，就是需要搁较侪练习。所以迄阵无记字的时阵，就想讲我就规起来办一个迄个，逐工写一句，阮紧一寡词出来，就大家斗阵来练习安尼。去年参加人搁袂少，闹得滚滚就是结束了后，其实我有想讲，这应该爱继续落去，就是因为用一寡平常时较无遐尼熟的词来练习造句啥，这其实是对台语进步来讲是，我感觉足有效果的代志啦。毋过就代志多，所以就是就拖到今年的母语节，咱阮就想讲，无来办一个另外的，今年办迄个，请大家来分享台语咯、台文咯，安尼就是当初是安怎开始甲台语捡倒来，安怎开始写台文的？毋过反正是即个题目伤老，足侪人可能有迄个，就是已经伫网络顶头分享过啥，所以就是今年参加的人无遐尼济。毋过明年阮会继续，就是请大家会使来对阮的迄个社交媒体并且搁有迄个 Instagram 搁有 Threads 顶头拢有，明年无记字的时阵，邀请大家斗阵来参加阮的活动安尼。这就是迄个去年阮办迄个逐工写一句，一寡词，亲像各样展现订户你看到这订户若是迄个华语脑的，可能就会想到另外一种物件。毋过迄个意思甲迄是完全无共的。分腔快啥，亲像一寡词，我嘛足趣味的。好文化论坛，阮嘛有伫斗换一个月一摆。就是因为阮私院，就是感觉讲台语，就亲像平汉头拄讲的，台语都是用来讲万项物的，所以就是阮会邀请，就是无共款，就是伫无共款的方面有无共款的专业的人来讲，就是用台语来甲大家分享一寡物件安尼。比如讲，阮最近有办过，有请迄个台文社诶学生，来讲因伫做一寡代志顶礼拜，林汉甲 Patty， 因两个囡仔都是拢有伫参加迄个 Scout， 因就来讲迄个甲 Scout 有关系诶代志安尼。嘛有请过一个即Patty 的朋友。来讲，因为伫美国有开迄个，即马敢若剩一间，当初敢若有2-3间，加摆的店，所以就是请伊来，甲咱分享讲伊是安怎开始开店的，开店的一寡美感安尼。阮家己嘛有来讲过迄个阮读册会的代志平常有教大家安怎用找台语，来安怎使用找台语这个词典我会记得还有一寡别项呢，不过就是加一寡，对无？还有别个主题嘛？讲过好画牌对，有讲过牵红线对，奇怪。对啊，有请人来小派半导体嘛请迄个毕中来讲伊较早安怎做迄个信网的拍字法对，我就想讲，咱办过足侪摆，像我找来找去，说这样。好，过来就是即个
阮有写一个迄个补助办法，因为希望讲会使鼓励台湾囡仔，台湾家庭伫咧社区啊，还是学校啊，推广台湾文化，尤其是台语文化，就是即摆有足侪伫咧美国诶台湾人，怎样讲，因足拍拼啊，第一杀台湾文化诶时阵，第一杀嘅其实是中华文化安尼，所以阮是希望讲，会使有较侪人了解讲，台湾文化到底是啥啊？会使甲即件代志吹杀出去安尼，所以阮有写一个补助办法，若是有下即个标准诶，会使来甲阮请钱安尼，因为其实亲像迄个美国诶学校，逐年足侪学校逐年拢会办一个迄个国际日，互学校内底诶学生啊，介绍家己来诶所在，来家己诶国家安尼，所以办即个国际日，加减爱传一寡物件嘛，像迄个囥伫后壁房啊，足侪台湾人佫会传迄个一寡好食物件有诶无诶，所以嘛是需要经费诶。阮就希望讲，你若是有需要即个经费诶时阵，会使来甲阮请钱嘿，毋过希望是吹杀真正诶台湾文化安尼。有人举手吼？点点，嘿，敢若有江先生举手晓，江先生你敢是要问问题晓？对，请对，心着晓吼，好，安尼请定定继续。OK，因为讲阮诶标准就是，你袂使囥车轮机伫遐。随时你即摆是看是办即款国际节，就是车轮机一大堆，对吧？对啊，这个办法写出来啊，毋过就是钱都直直送袂出去，所以可能是宣传无够，阮会搁较拍拼，所以希望这个钱明年会使拢送出去，拢来领钱哦。好，阮搁有另外一个是迄个希望讲有怎讲？支持台文界后一辈友志，应该安尼讲嘿。这阮有写一个实施办法嘿，希望亲像迄个校内啊啥，若是有一寡对台文有兴趣学生应该讲会晓台文的学生啦嘿，会使来甲阮同齐做一寡代志安尼。对旧年写好诶，对毋过旧年嘛是无招着人，今年继续拍拼安尼。好上尾一项就是即个就较毋是讲阮做诶工啦嘿，毋过这是阮用台语文，过生活实践，应该安尼讲嘿，所以就是甲阮私院参合约诶对象，若是看有台文诶，未必就会传台文诶合约安尼，咱会使用英文来签合约，会使用中文来签合约，咱就应该会使用迄个台文来签合约啊，对无？所以阮做一个迄个台语文的组织，嘿，阮感觉讲这是上基本的自我要求，安尼，所以阮有一寡合约是用台文的。好阮到呾嘛差不多2档外安尼，哪做，哪感觉讲有一寡代志，敢若会使搁较进步，做一寡调整。譬如讲台语课，因为亲像迄个台语课上济
上济人数上济拢是迄个初级的学生，台美人第二代的，都是内底可能20外个内底，有一半都是完全袂晓完全超过一半，嘿，完全袂晓台语，嘿，台语的程度是0迄种诶，嘿毋过吼，都是因为逐礼拜敢若75分钟，嘿，即个时间是你若是要学一个新的语言是完全无够诶，嘿我有要求过讲，都是因为咱逐礼拜拢敢75分钟啊，所以就其实你转去吼，应该爱就是先准备后礼拜要上的课，嘿上课上了应该爱搁甲迄我学过物件搁留一摆啊啥，无都是逐礼拜才75分钟，都是学过学偌济都袂记偌济安尼。就毋过遮个人确实嘛是有心想要甲台语练起来安尼，毋过可能大家嘛足无用，所以都是真正有法度做的人无偌济嘿都是新的物件直教起安尼都是到尾都开始有人讲哦，都是敢若拢记袂起来，还是讲无用啊啥来上课的人都愈来愈少，尾真正会当留落来继续上课的人，其实到搭看起来，敢若大部分是加减有一寡台语背景的，听甚至讲有一寡人都是伊来报初级，毋过其实根本就听有的迄种的，嘿所以都是阮就在考虑讲，安尼阮的迄个目标族群是毋是应该爱做？阮是毋是应该甲阮的迄个精神甲气力，都是刷去亲像即寡已经有一寡台语背景的人啊啥，都是因为甲因溜起来是较有效率的代志，嘿初期阮也是会继续开啦，嘿毋过就是本来初期到开讲中，因为初期学了，到底会使开讲。都是中有一个，有人足大一站安尼，所以迄阵本来就想讲我把开一个迄个中级加减报一个安尼，毋过就发现讲都是其实会使继续学落去的人，敢若嘛毋是完全是迄个程度，一开始程度是0的人，安尼阮是毋是应该爱传一寡课，都是互即寡无共款的族群安尼，对吧？所以就是台语课的部分，阮说落来可能会做一寡调整安尼。嘿，搁有亲像青仔卡，阮都办过20外摆，嘿都是我对迄个青仔卡的愿望都是除了讲头拄仔讲过，讲会使提供一个台语的环境，嘿大家会使知影讲台语应该是当讲万行面的，我嘛毋茫讲，就是这是一个大的迄个水窟啊，安尼都是因为会来青仔卡的，会晓，就是加减会晓听讲台语嘛，毋过就是遮个人是毋是有法度，互阮佫又加佫较过来安尼？有法度会使开始读写台文无一定会使斗阵同齐做一寡代志安尼，对毋过到当迄个效果，敢若毋是讲介好。为青仔卡迄边有吸到一个人，毋过迄个人本来就是我的朋友，所以就是我感觉毋过就是一开始迄当都是真正感觉讲小可累钱安尼，因为感觉逐个月来参加青仔卡的人，敢若拢无啥共款，逐个月直班，就是新的人来佫离开，新的人来佫离开安尼，对吧？毋过就是到今年有感觉讲开始有一寡人都是有看到伊来参加较侪摆安尼，对吧？就是毋茫讲未来无一定。遮个人甲阮
较熟了后，嘿，有法度就是变做会使斗阵做代志诶友志安尼，系啊，就是所以就是青仔卡诶部分啊，我感觉就是嘛会使做一寡调整，就是当然都是直班嘛，啊，就是有人若是直来，无一定就留落来啊，嘿，啊，毋过嘛会使譬如讲我直想要做一件代志，就是甲阮私院诶迄个在做诶一寡工，甲伊整理一下，啊，甲伊变做就是较简单，就是你可能无偌济时间来做代志，嘿，啊，毋过上无有一项工，你会使捡去做安尼，所以就是毋过就是亲像即种即个代志，就是有直咧想，毋过都还袂做，嘿，啊，佮有亲像迄个人来参加迄个青仔卡的时阵，是毋是阮会使逐摆传一寡台文相关的物件，嘿，信息，甲即摆青仔卡有关系，互伊会使查转去，互伊惯势讲，就是有人嘿安尼伫咧用台文，嘿啊用都是惯势台文即个物件，无一定有一天伊都会想要来学，家己想啦。所以就是亲像遮个代志，拢是我感觉会使搁做一寡调整诶，嘿，啊，搁有阮诶迄个社交媒体，就是就是大家若是有在follow，应该有看会出来，讲阮足频繁，就是其实亲像迄逐摆主讲课，还是讲逐摆青仔卡结束，其实应该拢来写一寡物件，互大家知影讲，阮最近咧做啥物代志，趣味诶，对，啊，毋过就是这部分可能大家爱搁较拍拼安尼，调整就是头拄已经讲过啊，嘿，啊，所以就是我咧讲了安尼吼，所以就是阮刷落来要做诶代志，当然迄个到单做诶工都会继续做落去，亲像迄个台语课啊，阮诶主持啊、师资班、写作班。都是有机会拢会继续办嘿，就是出版物件，课本其实就需要新的迄个课本，因为今仔课本出一本尔，啊，佮有迄个，亲像进前讲着迄个实习啊，佮阮的补助办法啊，啥拢爱想法度，互大家知影，会来申请安尼，读册会继续做，青仔卡继续做，无以前嘿。台语文合表当然嘛是嘿文化论坛好台语课的部分都是头拄讲着讲，阮可能会做一寡调整，就是上新呢，就是即个大众媒体台语，阮6月有4节课，就是试看卖，讲用迄个就是大众媒体顶头找会到的资源，比如讲一寡影片。譬如讲一寡新闻，就是逐礼拜互大家用即寡材料，用即寡素材来做一寡练习，听写啊，还是讲讨论啊啥，所以就是有兴趣的人，会使来报名吼。搁有亲像迄个头拄讲着阮迄个同乡会。就是东湾迄边的同乡会会长啊，伊方就是伊对台语嘛足有心诶，伊有甲阮伫咧参详讲，伊要来开一个唱歌，因为伊诶专业是音乐嘿，伊想要来开，进前已经有小可试过啊，嘿，毋过伊想要来开一个正式诶课，就是用唱歌来学台语，因为台语有些声调就是写就是好诶台语歌，伊迄个声调其实是下诶。对一寡可能，伊对迄个声调较抓袂着的人来讲，用迄个唱歌来学迄个声调是有帮助的，所以就是，刷落来应该甲伊斗阵来开即个课安尼，阮嘛有伫考虑讲，都是亲像迄寡加减有一寡台语背景的人，是毋是会使？对啊，有即种亲像捌伫班了后，就是若是感觉讲迄
个直接来参加读册会，可能对袂着，啊中是毋是会使有一寡，就是亲像个台文普兰会，因嘛有伫咧办迄个进阶的台文读写班嘛，对无？嘿啊，亲像我嘛有听着迄个新潮迄边迄个 Nora 因的迄个发言读册会，就是因伊伫咧带迄个读册会的法度，就是甲毋是讲真正讲因转去就读偌济啊，就是来就讨论安尼，伊较是互大家有一个练习，念台语嘿啊，读台语啊，就是甲家己的发音调甲搁较好势的一个法度安尼，所以就是这拢是阮有伫考虑的方向啦，啊，毋过就是毋知影做起来安怎，所以就是爱试看觅嘿，因为就是美国这边的状况甲台湾迄边的嘛，毋是讲都是完全同款嘿，啊，未来搁有啥物工是阮有想要做的哦。就是我写出来就感觉讲啊，代志太济，我觉逐工感觉足无用的。哦，譬如讲，就是这电影片，哦，我已经想要做一个想足久的，嘿啊，毋过就是因为我感觉讲，就是台语文的环境，除了讲，就是亲像阮头拄仔有讲，阮有办迄个写作班嘛，会使生产一寡内容，都是想要读的人来读，对无？啊，毋过就是即马即个年代，大家嘛介意看影片，所以就是阮是毋是会使来准备一寡，就是譬如讲用一寡短影片记录台北人的生活，啥亲像即寡内容，啊，会使请人来，就是来看台语的影片，啊，就是甲台语搁较挖近安尼，嘿，啊，阮嘛有伫想讲，是毋是会使来办一个戏剧台语文戏剧的夏令营安尼，啥哪有即个想法？因为吼，都是阮有伫办迄个主家嘛，嘿，啊有一阵仔嘛有伫斗换迄个合唱团，啊，毋过因为亲像主家动手较济吼，啊学着台语的物件加减，啊毋过主要拢是一寡词，嘿。啊，合唱团吼，囡仔学的会晓唱台语歌，啊，毋过袂晓讲，嘿，啊，就是若是讲因来办迄个台语出，嘿，都有较济会使讲话的机会，嘿，啊，所以就是而且就是亲像阮兜的囡仔，并因兜的囡仔啥，伫学校内底，拢是有参加迄个剧团的。啊，所以就是伫想讲，无一定，会使甲即寡代志，就是甲伊夹起来做做伙安尼，无一定阮会使来办一个，就是戏剧台语搬戏的夏令营安尼，哦，希望，哦，多数事，这嘛是明显想足侪通会讲直直无错。你敢有要补充啥？迄个做数事？就是因为较早有一寡册内底拢列足侪做数事，啊，真侪是即摆人已经袂晓的，比如讲一张车即个代志，吼，啊，想讲若是迄册你无可能自头看到尾，迄开伤侪时间，若是会当抄揣，啊，会较方便，嘿，啊，想讲就爱来甲遐个古早册拢敢若有图的，甲伊拍字，啊，要做这就是你爱会晓看会晓卡呐，嘿，啊，才有可能做嘛，嘿，啊，旧年是讲想讲啊，若是有招着实习的学生，就等互伊做，啊，叫无人来，今年佫招看觅，嘿，对。就会啊，现场的友谊，像头拄仔迄个，阮一寡讲啊啥，若是有兴趣的，紧甲阮联络哦，嘿，都是，嘿啊，就欠卡手嘿，啊，佫有一个台语认证，就是最近迄个TAKO 是经文处，嘿，都是有人来甲阮指教，讲有想要
伫咧北加州这边，北加州，毋是北加州哦，搁较北边，嘿，都是北美洲啊，毋是，北美国这边，就是想要来办迄个台语认证安尼，对啊，阮有甲伊小可讨论一下，毋过，会使安怎办个歹讲嘿，因为中华民国政府组织都是因都是敢若想要办迄个教育部迄套，嘿毋过就是因为伫咧美国，因为教育部迄个考试都是全汉字啊，嘿，所以就是我感觉对迄个美国的学生来讲，迄是哪讲？若是学台语的坎，阁有捌汉字的坎，汉字就足歹认的啊，嘿，所以就是，阮嘛有伫甲迄个成大迄边记者讲，也是讲阮来办迄个成大迄边的认证安尼，对，毋过就是因为政府的资源都有钱，成大迄边就是经费都是一个问题，所以就是阮嘛搁伫参详讲会使安怎做较好安尼。吼迄个侨校，头拄有讲到讲阮有申请着迄个侨校嘛，对毋过就是侨校刷落来，阮会使做啥物代志诶？阮嘛也毋知影，因为菜鸟啊，所以就是先去申请迄个教材，刷落来看会使为政府迄边摕到啥物资源才阁讲。过来就是迄个阮即边迄个侨，好啥？侨教中心，侨教中心嘿，对，因迄边就是其实逐个月拢会办迄个故事，就是故事时间啊，就是讲故事互较细汉的囡仔，带因做一寡活动安尼，对迄阵迄个医方有去甲阮斗争取讲，都是应该嘛爱来设一个迄个台语的广告时间安尼，对对毋过就是因为。就是直接足无用诶，都毋敢讲，就是好，阮要食安尼，对毋过想来想去，也是感觉讲，这应该要家己食起来，一个月甲一摆尔，而且都是因为要吹送台语传承，就是台语家庭是最要紧诶，就是囡仔有伫讲，老爸老母有心，就是即个语言才活落去嘛，对吧？所以就是去迄边。讲台语个招一寡，就是对台语有兴趣爸母，无一定内底都有迄种愿意个迄个个做较济爸母，所以就是我是感觉讲，这个应该要家己招起来做。个这两项都麻烦明涵来。这是较长期的啦，就是想讲，咱中期尾是爱甲台语放倒转去。教育系统内底啊，毋是讲教台语啊，是讲用台语来上课，安尼，那长期要做，靠阮家己的力量可能是较无够，想讲，看北美洲遮其他的所在，敢有人会当齐来斗相共，就想讲招一寡别所在的咧教台语的人，当齐来成立一个。台语学校联合会，就是即款较展出的较悬的迄款事工，就是大家会当互相来斗相共，其中一项要想的就是讲因为即摆美国的高中生一定拢爱学外国话，伊无讲倒一国，就是外国话，搁在你境，大家学校拢有中国话，这真趣味，因是安怎知影中国话会当放咧学校内底？这是啥物标准、啥物过程，可以甲中国话放入去？而且中国话还有 AP 就是讲，迄有一个大学协会伫负责做考试，你考过了迄个分数，会使申请大学的时阵会甲你搁加一寡分安尼。即款的物件到底是啥物人互伊变做会当安尼上课？那台语要排入去，是需要下啥物款的条件？
即款拢应该去摸清楚，一项一项甲伊做甲到，安尼后摆可能美国的高中内底就会使有台语课，若是有人会当开啦，对无？即马是就准讲你有才调甲台语课，你嘛学校嘛袂有迄个开课的机会互你，就是想要知影讲，安怎做会到？应该是做会到，因为中国话都会当囥入去，像我台语囥袂入。好，以上。呛老师呢？哦，我感觉毋安尼啦，就是有一寡标准，所以这就个都看到登去认证迄个代志。若是有台语认证，你就当有互人会当讲哦，我有才调教的一个证书，对无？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有台语认证，都意思就是有台语考试，有台语考试意思是讲学生的程度会当，比如讲这就是迄个 AP 考试的基础即款的。都所有物件是拢看做伙，就教材、考试、上课，毋过迄路还佫足长，即个长的路，敢若阮4个人应该是舞袂了的，所以爱招佫较侪人，要安怎？要招人来嘛，毋是讲你招来就会当做做事，你嘛小可爱熟悉一下对无？所以即款联合会咱会当用。所谓本来做一个名义，当作来催促施工，我感觉是有，应该是有效果。好，所以就是今仔就差不多安尼，就是感谢讲，大家今仔来听阮的分享。我嘛想要借这个机会，就是感谢苏英的这阵朋友，就是我感觉运气真好啦，就是甲这阵朋友熟悉，就是共款伫咧迄个湾区这个所在，竟然会使找到迄个4、5个理念相像的人，就是而且我感觉大家拢是咩讲，少好斗阵做代志的人，袂啥会晓，袂啥会去冤家，就是阮有家己的理念，家己的坚持，毋过就是阮嘛是拢是够配合的人，应该安尼讲，大部分时阵袂讲我一定爱安怎，就是有人较坚持的时阵，其他的人都会较配合安尼，所以就是我感觉，就是对啊，就是做工课，对啊，就是到当感觉讲话，大家斗阵做代志是欢喜的代志，分工嘛是算是袂歹，就是有人就是足够想出头，有人管财务，有人有写文章，还有一个律师安尼，所以就是不管大细项代志拢有人捡起来做，大家拢感觉讲歹势咧，就是我那感觉大家拢做足济，家己做足少的安尼，就是毋是迄种我就是拢是我伫做安尼迄种的，大家拢配起所以就是感谢有即寡友情，会使斗阵做代志。安尼感谢丁丁吼，规个安尼自头到尾讲甲足清楚的吼，互人听的当中拢有足佩服的吼。恁竟然安尼做起来吼，而且时间足短吼，恁2024年才起股呢，甲26年尔呢，恁已经做遮济规关的吼，足厉害啊！我安尼听起来是感觉恁正经效果吼，效率足好的啦。你看做学校落尾明涵讲的后壁遮，佫想要入去学校体制内有课程吼，这拢其实是拢是有可能的啦。只讲你若无去想吼，头壳无去想讲要做是无可能啦。若有想要做，一定是行会到的啦吼。大个目标就是讲，咱甲台语找转来咱的生活内底来甲用吼，来甲进行学知识安尼吼。好，安尼咱接下来是毋是佫请迄个佩金晓？敢是何佩金？你要来讲一下无？好，你有啥物要甲大家讲一下无？你嘛是律师嘛吼？像丁丁讲的，足感谢，有拄着住在湾区拄着即阵友谊安尼，会使大家做阵拍拼，真甘心安尼。歹势我今仔日因为拄仔囡仔
骹球比赛拖较换好甲在丁丁讲，伊会使拢讲，所以哦，丁丁赞，丁丁赞。啊，我看是烦恼的呢，嘿，就是想讲啊，下回一两斤，啊，你因为准备较较好诶啊，才清楚诶。啊，因为明翰我甲伊较知影，就是吼，伊有文章伫台湾字杂志，啊，阮有读伊诶文章，吼，迄时阵安那说，安那用迄台语落去讲残留名词，吼，都类似安尼。恁诶信息阮拢有看见，有看着啦。啊，毋过今仔日安尼听吼，我感觉哇，愈真正吼感动啦。虽然逐个拢真无用诶，当中会当做遮济工课啦，吼，后煮食诶吼。啊，毋过迄内底迄个啥物母汤迄个，我佫真正佫毋知呢。我今仔日吼，就是看伊讲高汤敢是迄，吼，系啊，啊有唱歌啦吼。啊，我感觉读册会是足好诶。你上尾也有讲到讲，咱伫遮安尼足济组织嘛，对无？啊，毋过咱组织要安怎较会调？我感觉读册会足像咧开讲，阮伫台湾嘛足济读册会，读册会较好芳啦，因为逐个较无啥物压力啦，都来。嘿，啊，就像阮即马甲明年生日嘛有伫读吼，啊，有诶问题就问老师啊，所以是一个足自然诶情形之下安尼啦吼，这嘛是一个组织啦吼，嘿，啊，逐个用组织安尼来甲这个物件，是啊讲真暗淡啦，台语这个领域是一直做暗淡诶，恁伫海外应该个感受嘛是共款，伫台湾嘛无好到倒去，嘛是安尼吼。虽然讲今仔日遮伫台语认证，啊，恁拄则有讲到认证。咱若是无成台即个台语认证吼，台湾话袂活啦。教育部迄款的伊是用汉字，迄真正是痛苦两字会当形容的。那嘛是莫去问因啦，咱家己会当做的吼，捡来做针对的就是白话字安尼啦。这较是一条路啦吼。啊，恁即马3、4个人尔安尼换头吼，就会当芳甲安尼哦。会使讲一片天啊，足大个啦，真好吼！我听了嘛，感觉足佩服你咧啦吼。恁就是一个典范啦，一个模范共款吼。恁后壁恁要出来人嘛是照安尼行。啊，阮伫台湾，阮较好运的就是讲，阮伫第一线一直扫人，像我一直伫第一线教课啊，社福大学啊，还是讲我伫开课，一直去招第一线遐人，落尾就是交来咱会当捧的，咱有台语认证哦。咱有罗马字社会这个组织，你会使来学习无？吼，咱有笔会哦，你兴来写作，你入来吼啊那，咱就是多元的组织，无共款的人伊就会来。啊，第一线较简单扣人的就是读册会，安尼啦。啊，无你初级班教了遐人要创，你要搁叫伊讲啊，搁学啊是安那啊，就时间啦，还是迄落搁爱交钱啦啥，拢是问题。落尾就是读册会甲遐人留咧，啊，豆豆啊有啥物机会？像即马咱。拄仔介绍的迄就是罗马字的文化节，遐就是吸收一寡想要展现看伊敢会晓，啊，就鼓励伊去参加安尼啦吼。哎呀，所以我是感觉讲吼，咱会当有共同，今仔日咱结合伫这台湾字爱活落去食啦，咱伫咧线顶安尼见面吼，我真正感觉足欢喜的，然后啊，足感谢讲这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哇，这我同会记，咱2019年去，听梁光兄讲要做，啊开始做到呾吼，真正咱即马应该吼，互梁光兄一个福啊声吼，会拍福啊。咱才有后壁遮的啦，才有咱后盖，我嘛去了几啊届有感恩的物件吼，啊，佮今仔日咱顺便来遮安尼讲吼，实在是正经足无简单的吼，啊，这就是一种坚持啦吼，头前的人安怎行？你看，用其他因较先摆安那行吼，啊，阮算年岁是差不多啦，毋过阮伫台语内底算半老啦吼，嘿，啊，佮有愈新的人咱来参加吼，咱就照安尼落去传台语的知识安尼啦吼，嘿，啊，我即马足好奇的吼，我看明翰甲丁丁恁穿的衫共款是无？我觉得迄啊，台语了，台语了诶，哦，阮四个拢有，所以迄是想讲要来做家己的衫，对啊，毋过对啊，哦，安尼看起来就足有精神，迄团队感觉就出来啊，嘿，真好，感谢黑米，对啊，黑米，哦，黑米做哦，黑米伫台湾做这个代志的，嘿，啊，咱嘛真侪无共领域的人啦，拢有咧做啦，即码就是讲顾一趴火卖花去啦，大家拢伫你的领域顾你迄趴火，有一天。大家火拢摕出来，就一拍足大拍的火啊！
所以莫嫌少啦吼。恁即马安尼讲，像恁拄仔讲，恁的人有20几个，嘛袂歹啊。阮台湾你开嘛无遐尔啊水呢嘛，毋是讲大概头足侪人呢，有时啊嘛是个位数的人尔呢。讲到这，就是迄个20几个是初级，就是程度是零的迄种的啊。其实学的拢啊，就是无法度留落来。嘿，啊，毋过亲像迄个捌字班啊，都是你讲迄个亲像读册的会是较好捧，较好甲人留落来。啊，毋过我感觉阮这边较大的问题是，亲像迄个捌字班哦。逐学期拢招甲要死要活呢，就是免讲，4个人会使开课安尼，拢安尼啦。是坚持的人定着爱坚持啦，啊无后盖想要来的人就无啊啦吼。好，请平衡讲。其读册会有20几个。恁哦，对，啊就是感谢局经，做出来得招。啊，阮较无即款啊。认真招人的精神，啊，像办代志都办活动都已经足忝啊，啊，迄个宣传都较无力安尼，对，所以拢是安尼啦。因为毋过你想宣传是最重要。我若你是讲世界有名的人吼，你看迄反骨，伊遐尼有名，但是互伊有名的人是啥人？是因小弟呢。所以伊虽然做侪做好物件，但是你甲宣传迄个人最重要的啊。我嘛是感觉讲。无用吼，是一种文明病啦。大家拢是共款，为着要甲代志做好，拢做无用的。嘿啊，啊，毋过就是真正大家嘛拢爱互相啦，宣传这样代志，确实是最重要。拢认为讲，我嘛拢会认为讲，咱敢若做无啥够安尼，家己啦拢会安尼认为啦。啊，毋过就是尽量啊啦，若有啥物信息，就紧诶试诶，紧传出去安尼。嘿啊，啊，即马毋知影咱迄个敢是要开放互人来开讲吼？咱即马佫有一寡时间吼，是讲有人要来迄个斗阵做代志，紧来讲。嘿，就今日个录影关起来。即马咱会使开讲啊啦吼，也是讲咱现场的朋友啦，毋知有要互江南书院遮尔拍拼的组织，要甲因